好，这时候有人出来帮民众党柯文哲讲话了，而且居然是中国。中国国台办在今天举行例行的记者会，就被问到柯文哲近日的金华城风暴，国台办的发言人就批评这是执政党的绿色恐怖。赖清德当局上台以来，一再操弄司法、行政等手段，公器私用，党同伐异，在岛内大肆制造绿色恐怖，其目的是追杀不支持民进党、不认同台独的各界人士，以谋求一人一党之私，并为其遂行台独排除障碍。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赖清德当局胡作非为，必遭民意唾弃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